8月19日上午，著名影星梁小冰在微博晒出一组自己早年在古装电视剧《血洗金刀》中的剧照。照片中除了当时年仅21岁的自己，还有年轻帅气的郑伊健。梁小冰发文称，《血洗金刀》是自己的第一部古装电视剧，在片场没有拍戏的时候经常欺负郑伊健，还会踩在他的背上跳，真的是太顽皮了。梁小冰与郑伊健等片场合照，手里似乎还拿着半个未吃完的蛋，真的是妥妥的吃货哟。梁小冰在片场骑着大马，英姿飒飒。据梁小冰自己称，还是监制王天林私自出钱请练马师教他骑马。梁小冰剧中饰演的杨芊芊与郑伊健饰演的林岸峰，两人在剧中还有着一段可歌可泣的爱情故事。8月19日上午，著名影星梁小冰在微博晒出一组自己早年在古装电视剧《血洗金刀》中的剧照。照片中除了有当年年仅21岁的自己，还有年轻帅气的郑伊健。梁小冰发文称，《血洗金刀》是自己的第一部古装电视剧，在片场没有拍戏的时候经常欺负郑伊健，还会踩在他的背上跳，真是太顽皮了。来看看梁小冰与郑伊健场合照，手里似乎还拿着半个未吃完的蛋，真是妥妥的吃货哦。另一张照片，梁小冰在片场骑着大马，英姿飒飒。据梁小冰自己称，还是监制王天林私自出钱请练马师教了他骑马。据悉1992年，梁小冰和陈家辉出演电视剧《凶凶我我》，互生好感，开始发展恋情。2000年，两人正式结婚，结束长达8年的恋情。2007年4月9日，梁小冰诞下男婴，取名陈阳毅。